东港王船会带走不好的，家家户户会进行祭改。东港王船会在恭送代天巡狩王驾的前一天进行牵船仪式，也就是以陆上行舟的方式绕行东港镇，绝对是难得一见的壮观场面。数万人簇拥着王船穿越东港的大街小巷，尤其家家户户都会进行祭改仪式，让家里大大小小不好的气场都转移到纸人替身，再集中起来跟着王船一起离开。这是在那个医药不发达的年代所留下来的传统，现在成了文化传承以及集体心理安宁的一部分。